男子拥有不死之身，每次受伤就会全身发热，必须马上吃雪糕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全脸，我是琼哥。今天我们要说一部最新的电影，叫《撒玛利亚》。很多年前，撒玛利亚和涅摩西斯进行了一场善恶之间的较量，他们是同胞兄弟，从小他们就拥有非凡的力量，但也因为这份力量让周围的人很害怕他们。最后镇上的居民在他们熟睡的时候用木板钉死了他们的家，然后点起了火。两兄弟的父母被烧死，但他们却毫发无损。而他们长大后走了截然不同的两条路，一个成为了超级英雄守护人类，一个则想要让全世界体会到他内心的痛苦。为此两兄弟反目成仇，一直互动，涅摩西斯还断在了一把灭世神锤。最后两人在发电厂大战了一场，而这场大战之后两人双双失踪，有人说他们都死了，有人说他们都躲了起来。当然这只是古老的神话传说，不过我们的小男主却对这个故事非常痴迷，他尤其喜欢超级英雄撒玛利亚，经常在网上关注与此相关的视频。可能是他作为城市中总是受人欺负的弱势群体，太希望能有一个英雄站出来保护弱小，维护正义，不然他总是会被一些小混混给欺负。比如眼前这个流氓杂毛，就经常找男主和他的朋友麻烦，也因为经济拮据，他还帮对方做事来换取微薄的报酬。不过也在这个过程中意外认识了金发男，杂毛就是一个普通的小喽啰，而金发男则是某个帮派势力的老大。他得知小男主特别缺钱后，一次性多给了男主一些钱，说是以后帮他做点事就行，也就是这些钱让他和妈妈不至于被房东赶出去流落街头。可想而知男主家里的经济有多困难了。某次男主被杂毛欺负的时候，经常捡垃圾的大叔出现救了他，甚至还当场将杂毛的匕首给捏弯了。这可不是一般人拥有的力量，也因此男主开始关注起这个其貌不扬的捡垃圾大叔。而大叔的后背似乎有巨大的疤痕，再结合当初在发电厂的那次较量，小男主觉得他就是撒玛利亚，所以开始想各种办法套话并接近大叔，还跑去咨询了对撒玛利亚非常有研究的眼镜男，甚至趁着大叔不在家的时候偷偷溜进他的家里，发现他的冰箱里面都是冰淇淋和雪糕一类的。当然这不是重点，重点是小男主发现了一本剪贴簿，小男主猜想他肯定就是撒玛利亚。不过大叔也不傻，知道小男主每天偷偷观察自己，发现东西不见后就直接找上门，反正两人就这样认识了。本来大叔还不承认自己的身份，但之前帮小男主教训杂毛，让杂毛心生怨气，竟然开车将大叔给撞飞了。按照一般情况下正常人早就挂了，没有想到大叔竟然扭动了几下站了起来，然后开始浑身冒烟，他说我需要水，之后就开始疯狂的吃冰淇淋。原来大叔受伤的时候虽然可以快速愈合，但身体也会发热，如果不及时降温的话会心脏衰竭而死。小男主说你曾经救过我的父亲，虽然他现在已经不在了，但他不理解超级英雄撒玛利亚为什么不站出来保护大家呢。每当小男主提到他和兄弟的事情，大叔就非常的生气，显然这其中肯定有什么隐情。另一边金发男搞到了一批断电弹，然后开始搞事情，甚至来到了正室，拿走了封存在这里很多年的灭世神锤，威力非常的大。金发男准备完成涅摩西斯没有完成的事情，他甚至在混混聚集的街头公然宣扬自己要庇护所有作恶的人，他崇尚一切纷争用武力解决，一切对错凭拳头说了算，革命现在开始了。而这一幕也被有些人拍了下来，在社会上引起了轩然大波，暴徒们更加的猖獗，城市暴乱只是时间问题。小男主一直很好奇为什么大叔不再维护正义，而是开始捡垃圾了，难道当超级英雄没有捡垃圾来的刺激？显然当年的事情对大叔的人生观产生了巨大的影响。大叔也告诉小男主，解决问题的办法不是一定要和人对抗，但有时候反抗确实是保护自己的一种手段。小男主甚至准备向大叔学习战斗技巧，不过你一个小弱鸡连对方的大肚腩都打不动还学啥学。最主要的是人家的能力是天生的，天赋这种东西是学不来的。因为小男主多次提起撒玛利亚和涅摩西斯的事情让大叔很不爽，郁闷的小男主在大街上溜达遇到了金发男。之前他确实答应过帮金发男做事，只不过他并不知道具体要做啥。金
犯男说，你帮我们看守，一旦发现警察来了就吹口哨，奈何小男主根本不会吹口哨，更是在这里发现了金发男的一些恶行。原来他在密谋准备将发电厂给炸毁，想要让整座城市陷入到一片混乱，而那名收钱不办事的警察也被他给干掉了，这可把小男主给吓坏了。回来的路上，他发现杂毛又在欺负自己的朋友，他冲过去帮忙，奈何对方人数众多，自己的手还被打伤了，多亏大叔将小男主送到了医院。但正是因此，杂毛他们发现这个大叔之前不是被撞死了吗？竟然还活着，所以他将这个消息告诉了老大金发男。金发男让手下去将大叔给抓来，然后他们低估了大叔有多猛，先不说武力爆表，几乎无人能敌，就连子弹都不带怕的。不过因为他这次的出手被很多人给拍了下来，现在就很尴尬了，显然身份藏不住。大叔准备收拾东西离开这里，虽在小男主告诉他金发男要炸毁发电站的时候，大叔让他找警察帮忙，可警察这边显然被收买了。更为糟糕的是，因为杂毛告诉金发男大叔的事，上次人没抓住，这次他亲自上门。如果大叔真的是超级英雄萨玛利亚，那必然要干掉他，不然会影响他的计划。但我想说，是什么让这些人如此自信，敢和超级英雄硬刚？然而到大叔的家里找了一通后，都没有发现人影，正好看到了对面楼的小男主，就抓住了他。金发男准备用小男主来引出大叔，这样他才能真正干掉萨玛利亚。按照电影的套路，要离开的大叔最后肯定要回来，然后却发现了小男主被抓了，大叔暴怒不已，准备去救人。虽然这些人早就准备好了，有无数的武器，然后还是干不过大叔，毕竟他根本打不死。但金发男他们有小男主作为威胁，这段时间的相处，两人之间的感情显然也颇深。金发男准备用涅莫西斯的灭世之锤干掉大叔，然后他却忽略了一个问题，因为大叔根本就不是好人，他其实才是真正的涅莫西斯，当初意外死掉的人是萨玛利亚，所以他才非常反感别人提起他和自己的兄弟。可有些事情只有发生了才会改变想法，这些年他不再用武力解决一切，不过现在当务之急就是救出小男主。金发男让整座城市的电力瘫痪，城市一片混乱，他准备和大叔来一次真正的死亡对决。不过我想说，人家好歹拥有超能力，你有什么除了嘴炮还能干啥？虽然最后的战斗场面非常的惊险，大叔也到了 CD 的时间开始全身发热，然后这不代表金发男就可以干掉他。最终大叔灭掉了这个为非作歹的金发男，将他丢入到火海，但大叔已经到了极限，还好最后小男主用水帮他降温，不然大叔估计就得原地牺牲了。此时这里已经燃起了熊熊大火，随时会塌方，大叔抱着小男主飞一般的撞到了另外一栋楼里，两人都没啥事，大叔说我要走了。小男主本想让他留下来平息动乱，但大叔说好人与坏人在于你的选择，不是说我出手就能解决掉一切的问题。在媒体采访小男主的时候，他说萨玛利亚还活着是他救了我，给了我希望。我们都知道小男主说谎了，但民众有时候需要一个超级英雄来维护和平，这也是一个善意的谎言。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史泰龙难得接了一部不是转行的电影，整体来说还行吧，不算出众但也不算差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